重会变比较多，对不对？这边磁通会变比较多，然后这边磁通变比较少，所以导致磁通好像是这样子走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时候啊，它把这边的空气系变大，那就是尽量不走这边，因为这边磁阻变大了，所以它就尽量往中间走，懂意思吗？叫消极间放。第二个叫什么？第二个叫做采用仅有一个极间的叠芯铁片，它的意思是这样子啊，它的意思是这样子。一般来讲哦，一般来讲磁极是长这样子，就是它会有这种极长跟极芯的部分，这样子，这样，这是极长，这是极芯。哦，那假设我今天这样子流动的话，假设这边是一个白，那它可能会怎么样分布？它可能是哦这样子0.6白，然后这边是0.2白，然后这边是0.2白，这样。假设啊，我随便假设，哦，我随便假设。但是它现在用成哪一种方式？它变成是这样子，然后加上这样子，它用叠积而成。那如果是一个 Y 跑过来的话，理论上哦，它一样是这一个 Y 会这样子跑过来，然后这边会跑0.6 Y，剩下的0.4 Y 是会聚集在这边，因为原本的这一段不见了，原本这一段不见了，那这段不见的话，其他磁通就往这边跑，然后让这边怎么样？磁通量变多，磁通变多，它就有机会饱和。那一饱和以后，这边磁通容不下，它就继续走这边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它其实就是要先把另外一个极间型塞饱，塞饱以后，它就会走这边了。好，那它最后总磁流量还是固定，因为它是一直叠下去嘛，所以它的厚度还是会叠得跟原本这种有极档次的一样多。好，再来第三点是嫩德尔磁极法，这个比较特殊哦。什么叫嫩德尔磁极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啊、我们刚刚是不是有讲？你看哦，像不管是电动机还是发电机，它这边假设是插进去的话，它是不是产生的磁通方向会是这个方向？会是这样子跑？我另外画一个好了，我另外画一个，这样比较好理解。先不要讲话好不好？好，这样子。那你想啊，它这个磁通是不是这样子射下去？电流是这样射下去，所以它磁通会这样走。它磁通不是只有单一条的，它可能会是这样，对不对？那它是这样的话，是不是就是这样子？好，所以它会怎么样？它会在这边挖磁极、挖槽、挖空气系。那因为这个地方的磁阻值就变高了，如果你的方向是这样子走的磁阻就变高了，因为它这个在走的时候是会经过空气系、经过空气系、经过空气系，对吧？所以它会导致这个方向的磁通就会下降。那这边也会挖哦，这边也会挖，这样子空气系出来，所以会导致这个地方的空气系也下降，所以电疏反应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这边这全部导体所产生的磁通，跟这边全部导体所产生的磁通就会下降，那电阻反应就会下降。这叫嫩德尔磁极法。好，嫩德尔就是它就这边开孔，这样这边开孔，可不可以？好。他这一句话讲得很对啊，49页下面这句，它增加电疏磁通的时速，因为我现在增加的是电疏磁通走的这个路径的时速，对不对？因为电疏的路径，电疏磁通的路径是这样走嘛，没错吧？没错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对啊。实际上你看整个电疏的磁通会怎么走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不是就是这样，这样出来，这样出来，所以它也是这样走，然后变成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那这颗电疏就像一个导体一样，它的磁通就是这样子走，然后这就这样下来，然后这边就好像一个空气，这边就好像一个磁极，懂吗？因为它磁通是从这样子出来，它从这边进去，然后这样子回去嘛，所以电疏本身有电疏反应的时候，就是有通电，应该是说有负载电流的时候，它就会本身就像一个磁铁。那这颗磁铁的大小就会影响到电疏反应的大小。那我要怎么样消减这颗，让它电疏反应不要那么多？你不可能把电流减小，因为电流不是你可控的。因为假设是发电机，它会依据负载而做变动，那不是你可控的。那所以你要想办法增加它这个磁路的磁阻。那这个磁路的磁阻是会经过这边，所以他就把这边挖一个洞，一个洞，一个槽，一个槽，所以让它有空气系。有空气系以后，它经过这边磁阻变多，那它的磁动就会下降。哦，它的概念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
好，再来我们看一下第50页。哦，50页最有用啊，这叫什么？补偿绕组法。啊，补偿绕组是什么？你这边有叉叉，那我这边就放一个点点，去抵消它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叉叉是这样，点点就出来，它这边就可以刚好抵消，它就可以把这边的产生的这个磁痛给抵消掉。那这边就摆叉叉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所以补偿绕组法是最有用的。但是你说老师，那是不是以后所有都用补偿绕组法就好了？其实我跟你讲，不能这样做。你这样做哦，你所有的卖的东西基本上就会成本就会变很高，那你的产品永远都卖不出去。你的东西可能很好，但是好贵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的东西可能很好哦，但是很贵。那有一些商人他可能不需要啊，我电阻反应对我来说没差，对不对？火花我没差，我换电刷就好了，关我屁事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时候他可能就不用买那么好的。所以我跟各位讲通常只有大型电机才会装置补偿绕组。大型电机基本上应有尽有，就是什么补偿绕组也会有，还有中间级也会给你，对。但是小型电机，你有看过你有玩过四驱车？有玩过四驱车？四驱车那个马达你拆下来，你有看到里面有补偿绕组中间级吗？没有吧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？那个只是让马达转而已，我只是它有电阻反应，我跟你讲有。它也是有电阻反应哦，而且负载大的时候它也是会有电阻反应，它转速也是会上升的，但是转矩会下降，这个也是会有影响。但是你会发现它不会给你用补偿绕组或什么东西的，所以对太高级。所以一般来说小型电机，我讲的小型电机不是讲说那种四驱车马达，四驱车马达连补偿都不补偿。那我讲的说，如果说今天它影响到它要补偿的时候，基本上它会选用前3种方法。为什么？你有没有发现？前3种方法都是想办法让成本变少。我把这边的铁挖掉，就变轻了，我就不用那么多铁啊。削极尖也是啊，我把极尖给削掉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也是啊，我可以省掉另外一半啊，然后我就叠起来就好了。你听不听得懂我意思？所以其实如果我今天是商人的话，我宁可选前面几种，我诚意做到了。我跟你讲说，我有补偿，对不对？好。再来第5个中间级法。那中间级法这个东西只有补偿换向区间的补偿那个电阻反应而已。所以实际上中间级法，你帮我旁边注明，其实它主要功能不是在补偿电阻反应，主要功能是在改善换向，好不好？帮我补充上去，它主要的功能是在改善换向。好，那我上次有没有跟你们讲说，为什么可以改善换向区间的电阻反应？可以帮助换向？为什么？来，我用一个例子讲给你们就知道了。好，正常来说啊，我的这个导体，这个导体我从这边移动到这边，再移动到这边的时候，它的电流应该就会转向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。当它这根导体移到这边的时候，它是会变到这边的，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然后再移过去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是移到这边来？没错吧？对不对？所以你看一下假设这个电珠是向右移动，当它向右移动的时候，是不是受力方向向右？那磁通方是射进去我上次有讲过这种表示方法。这边摆 N 不是说我今天一个磁铁放在这边，不是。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极区，这个地方全部都是 N， 这样子，这边全部都是 N 极，这样子。那 N 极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代表说我今天拿一个这边磁铁是 N 极的，把它这样罩住。那实际上是什么？实际上，如果你拿一个 N 极把它罩住，实际上就磁力线是什么？往里面射，对不对？磁力线是等于往里面射。所以如果在 S 极区的话，在这个区域里面，就代表什么？我的磁通是点点点往外射出来，对不对？你如果拿一个 S 极这样罩着，是不是磁力线会往外射出来？好，所以你今天有一个叉叉这样射进去，所以是代表电磁力，磁是实质嘛。
所以食指是不是这样刻进去？然后这根导体线是向右移动，所以电流会怎么样？向上流，所以这边会向上流。那另外一边是在点点，所以它这边会向下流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移到中间的时候呢，黄色这个期间，我现在这3个颜色都是在表示同一组线圈哦。所以移到黄色这个的时候，是不是代表它在磁中心面？所以没有磁通，没有磁通，如果有作用力一样，它不会产生感应电势。接下来换到这边 S 区的时候，是不是变成这边向下，这边向上？所以你有没有很明显看到这个电流怎么样？从往上到没有，到往下。所以实际上哦，一个电机里面再换向的线圈，同时间来讲数量不会很多，只有在经过磁中心面的那组绕组会换向，它其他还有绕组，因为它是叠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绕组是很多组的，但实际上在换向的就只有谁？就只有它。目前第一组线圈在换向，但是当它换向完以后，下一组线圈过来，它是不是也在换向？所以是不是每一组线圈都会换向？转起来的话，对，每一组时间都会换向，但是是不是同时？不是，每一个时间点几乎只有一到2组在换向，看它级数多寡。如果它级数越多，那它正在换向的线圈数就会越多。但是假设今天只有2级哦，只有2级哦，只会有一组这个线圈正在换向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哦，我现在这样是不是在换向？好，那你以为会这样，但实际上不是这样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电流向上，到没有的时候，你以为它电流不会继续吗？我们依据电感的定律，你现在看我画是单根导体，但是实际上它这个导体是怎样？绕好几圈下来，所以对它来说这边是一个电感。那你电感在移动的时候就会依据什么？就有认知效应，它就不希望你的电流改变，所以其实移到这边的时候，它还是一样怎么样？电流还是维持向上，电流还是维持向上，那就代表什么？我这边会产生一个上下这个 ER 的这个感应电势。你懂我意思吗？这没办法，这没办法。你假设不做任何改变，这是自然界就会发生的事情，因为认识，它会不希望它电流变成没有，所以它会产生一个感应电势。你从这个 E 等于 L 流它 P 分之流它 I 你就可以看得出来。如果你时间内，在单位时间内哦，你把电流变化量很高，你从比如说这边是2安培变成0安培，那它有电感，那是不是 delta T 分之 delta I 它这个 E 就会跑出来了？你看懂这个公式吗？E 的话会，这感应电势会等于 L 乘上 delta T 分之 delta I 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今天假设在这个2安培，原本在这个流的电流是2安培，然后瞬间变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变成0安培，那变成0安培的时候是不是变化量是2？那这个段时间很短啊，我这样移过去才短时间而已。那我这个线圈里面又有电感量，所以我在 L 乘上 delta T 分 delta I 这 E 就会跑出来，所以它这2个就会产生感应电势，这是自然界产生的，这没办法。但是我不希望它产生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产生了，这时候其实它下面压的是电刷，它正在换向，所以它把它短路掉了呢。那这时候它就会产生环流，那产生环流就会烧这边啊，它就会烧那个什么那个电刷跟换向片接触的这个地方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改善它，我在这边放一个磁极。你这边产生上正下负，我想办法产生下正上负把它抵消掉。这个东西就叫 EC， 就叫换向电压。这个 ER 叫做电抗电压，就是影响它换向电压，我就称为叫做电抗电压。所以我今天这个中间移过来的主要功能，就是在它移动过来的情况底下，它产生的 ER 没错，但是我产生另外一个 EC， 想办法把它抵消掉，而且是要设计好。你一定要让 ER 等于 EC， 它才完全抵消。如果你设计的 EC 小于 ER， 它没办法完全抵消，它一样会产生火花，只是可能会怎么样少一点点，对，不会那么多火花。但是如果你改善的太多，比如说你 EC 远大于 ER， 它出事了，为什么？它本来是这边产生火花，变成这边产生火花，就这样子而已，所以没有帮助嘛。所以变成说你这个要设计好，就是让这个 EC 等于 ER。好了，那我这个要放多少？我这个要放什么级才能改善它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因为我是要让它产生一个 EC， 所以我这边用右手，我让它产生感应电势去抵消这个 ER， 所以我是不是该用右手？所以右手过去的时候，一样是这样子，这根导体一样是这样子的，但是我希望它产生一个向下的电流，
我是不是希望它产生一个向下的电流？所以我这边的极区哦，这个区块的极区，这个地方的极区，我希望有磁通射出来，所以我这边要放什么 ？S， 那这边就会是放 n 小 n， 所以一转向就会是什么？这样子，这是电动机，这是发电机，对吧？对吧？好，但是你说老师，上次你不是一开始在教这边的时候，你跟我讲说用另外的判定方法，不要用这个。没错，因为这个判定方法很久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哪一个判定方法最快？我有教过你们哦，你们是不是忘记了？好，如果今天是发电机的话，我是不是应该是先给它转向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先标示一下是 G 嘛。我习惯在画图的时候，我都会先标示它是发电机还是电动机。好，所以先有转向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是不是磁通是这样子走？然后这边是向上，所以这边是叉叉，然后这边是点点，没问题吧？那电疏磁通所产生的是不是就是往下？所以它这边产生了一个 YA。我是不是应该产生一个 Y 中，是要想办法把它抵消掉？所以中间极该怎么放？我让它产生一个这样的直线，所以是不是放小 n？ 这边是放小 s。那一转向的话，从这边开始就是 n s s n， 有没有结果一样？一样，所以不要用这种方式判别。这种方式只是在跟你讲说为什么它可以改善换向而已。有很明显吧，对不对？它是不是把原本产生的 ER 用 EC 把它抵消掉了？所以这个东西只是让你看，他说它可以改善幻象，但是如果你要判别它是什么 N S S N 这个东西，请你用这个方式来判别。好，所以看一下课本的第50页，50页有看到吗？中间极法这边，直流发电机顺的转向是 N S S N， 然后如果是直流电动机的话，它顺的转向是 N N S S。好，把它存起来。好，再接下来我们看一下，下面这边设置中间极极不然后这当然是最好的情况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这就先不用看了。来，范例一，下列何者是消除电阻反应最好的方法？答案就是 C 补偿倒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，如果是主磁极的话，NS 代表是中间极，请问你只有电动机的旋转方向排列应该是什么？这个刚刚讲过了哦，你就自己去判别。哦，如果你不会的话，等下下课的话你再问我就好了。哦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等下有空的时候就自己判别一下，用这个方法判别很快，哦，很快。好，再来，但是电动机是先有电站的运动方向嘛，所以你要先给它电站，给它运动方向，才去判定运动方向，然后要用左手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那范例3，来这题你看一下，这题我觉得出的不错。右图他已经跟你讲哦，你把它圈起来，它是一个直流电动机，然后它主磁极跟中间极的极性就是这里画在图上，所以已知。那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哦，你自己看一下，来这题要怎么算？来，我跟你们讲怎么看哦。这一题哦，它给你的结尾叫你要去推刚开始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有点像考逆推的题目。
们今天应该是把幻象讲完都差不多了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题哦，我们快一点来，你看哦，它已经跟讲中间其实这样摆了，所以就代表它是不是应该是用 N 到 S 这样子去改善掉极区那边的电阻反应，所以我就知道我这边它的 Y 中是这样子哦，这是 Y 中，所以是不是代表你的 YA 应该就是往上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 YA 是往上，是不是自动方是这样的？所以这边是叉叉都是点点，对不对？那补偿绕组这边就是要反方向的电流，所以这边是点点，这边是叉叉，可以吗？然后再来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是可以判断它的运动方向，因为它是电动机，所以它这边冲叉叉，这边冲点点，时钟是这样子，这边出来，所以这边是向上，这边是向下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顺时针大方旋转，好，结束，就这样。A 它是电动机，所以它应该连电源，对不对？哦，发电机才是连负载，电动机是连电源。好，来吧。这样看得清楚吗？可以哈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哦。今天这个的话，我们要先定义一些东西，我们才能去判断一下。因为你们现在可能对欠数换向跟过数换向，还有前刷火花跟后刷火花这些东西会感觉到疑惑哦。因为移刷不足跟移刷过度还好，就是移刷的意思就是说我本来移到那个位置，结果移的不够多就叫移刷不足，移的太多就叫移刷过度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实际上欠数换向跟过数换向是有定义的哦，不是欠数换向就是移刷不足，不是过数换向就是移刷过度，这没有。你会发现电动机会颠倒过来。那至于说为什么呢？那其实因为对欠数换向它有定义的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定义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哈，我们先做一些一些基本知识的宣导，对不对？宣导好，这个东西哈，电输入移动是这样移动，它这种就是依据我刚刚所说的，这边是 S 极区，所以对于这边的时钟来说都是射出来的，对不对？那这边都是 N 极区哦，好，这边地方都是 N 极区，就代表这个时钟都是射进去的，没错吧？那我问你，那这一条呢？这个缝这一区呢？有没有石头？没有石头，它是楚河汉界，我这个讲过了，它楚河汉界，所以它没有石头。所以我们一般来讲，我们称为这边叫做时钟起点，可以哈。好，再来，那我们来判定一下哈，那到底这个电流是怎么比出来的？我们运动方向是向右，对不对？所以时通是什么？时通是出来流出来，所以电流是不是向下？所以这个电流会向下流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边时通是进去，运动方向是向右，所以电流会向上流。好，就代表说，假设我今天让这个导体这个方向移动，它就会产生这个电流。但是你说老师不对啊，就我们的经验而言，你这边两边是没有接的，为什么会产生电流？你讲的正确。所以当我今天没有接任何的东西的时候，这边不会产生电流，它是产生什么？感应电势，没错，产生电压。所以这边会产生正，这边会产生负，这边会产生正，这边产生负，因为它电流流出来的地方在高电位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实际上目前来说，这边会有正，这边会有负的定位，跑到这边，它这边会有正，这边会有负的定位在这边。所以如果你这时候加一个什么东西进去，加一个负载进去，它就有电流流出来，听懂吗？那如果你这边再加一个电刷，把它短路掉呢，它就会产生环流，就这么简单。对不对？因为你要知道一件事情哦，幻象片跟幻象片之间是什么？是绝缘的哦。如果你今天再把一个电刷摆在这边，那是不是代表说它电流就可以从电刷这样走回去了？所以这时候就会产生环流，好不好？好。下一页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。那如果说我们今天
我们今天来看一下那个电刷上面的容许温度，不是容许电流，就是到底什么时候会起火花？这个东西我们要定义一下。如果说我今天有一个电刷放在一个半相片的时候，那它刚刚好不偏不倚，刚好压在半相片上，我们看到很准的哈。好，那假设这个电流可以容许2I， 就是这假设是那个电刷，换相片哈，这是换相片，那这是电刷。那假设它刚刚好是这样子的话，这样的话，它这样子电流流下来，它经过了这一面，它是不是等于说一整个面积都知道？所以假设这个面积可以容许2I，这时候不会起火花。那我今天如果让电刷，不是让电刷，让这个电梳移动到它刚好是一半的时候，是不是代表说我这一半面积可以容许 I， 另外一个也会容许 I， 这时候就不会起火花。你可以听懂意思吗？一半面积就可以承受一半的电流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这边整个可以承受2I， 所以我一半A， 我是不是可以承受 I？ 那什么时候会起火花呢？假设我今天这样子走，电束这样子走，这个地方就叫前刷边，这要定义的哦，知道吗？先碰到叫前刷边，后碰到叫后刷边。所以你电束如果是这样子移动，所以你就把它想象成这边有一个杆子，它先碰到它，再碰到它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是前刷边，这边是后刷边。那假设这边的电流大于 I 哦，就这边就会起火花，就是前刷边起火花。那如果说今天这边的电流往下流的电流这边大于 I， 这边就起火花，就是后刷边起火花，可不可以接受？我们先定义这件事情啊，我们现在定义了什么？定义了一个面积可以容许2I， 一半的面积可以容许 I。我们定义了前刷边跟后刷边，可以哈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，好，这是幻象线，我不可能把所有线圈画上去，这个太乱了。如果你要画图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可以来找我拿那个图，你可以把所有都画上去。但是我把关键的先抽出来看，关键的是什么？关键的就是这3个颜色。等一下你会看到哦，红色这组线圈正在幻象，因为你会发现下一个阶段它是不是又跑到这边来了？下一个阶段是不是跑到这边来？所以它电流会从往上没有变到往下。但是另外2组也很重要，因为另外2组也是会有电流啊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如果说我今天来看 N 极区的磁动是不是往左边射？运动方向是不是都向右？然后电流是不是又往上流？所以你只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只要是向右移动，在 N 极区的线圈的电流都会往上流。可以接受吗？所以你看这边是往上流，这边是往上流。好，然后这边你看这个也在 N 极区，所以这边也在往上流，因为它的运动方向一致嘛，它都是往这边移。好，那如果我今天是在 S 极区呢？运动方向向这边，磁通是不是射出来？这电流是往下，所以只要在 S 极区的，我看到是往下。好，所以我们假设先把电刷压在这边，那你这时候就看到是电流是这样子流到这边来，绿色的哦，然后有没有出口可以出去？没有，所以它继续流到这边，有没有出口可以出去了？有，这边是不是一个 I？ 那这边是不是也是一个 I 出去？所以现在刚刚好是压在整个幻象面上面，容许2I 没有问题，不会起火花。好，那我们看下一个地方。下一个地方哈，我一次把它3个都叫出来哦。好，这样子，你有没有发现刚刚这整个线圈往右移动有点，有吧？好，我跑回去给你看，有没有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是往右移的。我自己在做 PowerPoint 的时候，也是把这个整个往右移一点点而已。你看到这边就知道了，怎么样？现在本来是压在3号，对不对？往右移，它是压在2个跟3之间。好，那我把3个都弄出来。你有没有发现红色的这一组线圈跑到2个中心面之间的，然后绿色这组还是在 S，N 啊，对不起 ，N 还是在 N， 蓝色这组还在 S， 所以我们看一下现在电流会怎么流哦，是不是这边往上，这边往下，从这边流出去一个 I， 从这边也是一样，往上往下流出一个 I， 那刚刚好看一人一半，是不是各一个 I？ 就这时候会不会起火花？也不会啊，因为这边一个 I， 这边一个 I， 刚好一半的面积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刚好又是红色，你就表示现在红色被短路了，有差吗？没差，为什么？因为红色现在在2边都在磁中心面上，所以本来就不会产生改变式。好，接下来看下一张，又移过去了。原本红色线圈是在磁中心面，移过去了以后，它是不是在 S 极区？所以它是会向下流。那这边是不是向上？还是维持向上，这边向下？所以它电流会怎么流？这样子流。
过来这边，那这个是不是这样子过来，这样啊没有出口出去，又这样过来，所以这边又是2海。你会发现哦，蓝色跟绿色这2个的电流方向，在这3张投影片里面有没有改变方向？没有，是谁改变的方向？红色，所以红色是不是关键？对，红色这个关键，它现在就是什么？它就被称之为叫幻象线圈，它是正在幻象的线圈。你来，我们看一下。来，我们再从头看一遍。好，现在是这样向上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一边在 N 极区，你就看这个就好了，我看这一根就好了。这根是不是向上？好，没有，向下，有没有？所以它是不是很明显的从上下变没有变向下？好，所以我们单纯哦，等一下把红色这一组拉出来看就好了，因为会去影响现在的电流的就是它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理想幻象跟直线幻象，这是不会产生火花，为什么？就是我设计的刚刚好。在幻象前是这样子，好，幻象中的时候是不是移到中间了？移到2个幻象片的中间了，对不对？电数移到这样变这样子，这时候刚好在磁中心面上。然后呢，幻象后面这样子，这叫做理想幻象。好，那什么叫做欠数幻象？来，你先帮我把欠数幻象的定义写在上面，这一行，下面这一行，尚未到达磁中心面，幻象线圈就被表露。来，你帮我补上去，这是欠数幻象的定义哦。不管发电机、电动机都可以用。补充在哪里呢？在53页好了，53页空白的地方我53页不是有个空白区域吗？对不对？你把欠数幻象的定义写出来，就这边，尚未到达磁中心面，幻象线圈就被短路，这是关键。今天来就学这句话就好了，就值得了，真的。这是我那时候在学电工机械幻象那边悟出最高的道理。哦，你前面再帮我补3个字好不好？依转向，依转向，依是依据的依，依转向。依转向，尚未到达磁中心面，幻象线圈就被短路，被谁短路？线刷，这还会被谁短路？对不对？你如果要写完整一点，被电刷短路也是可以的，就看你啦哦。因为这东西你写一次，你就可以一直用下去。你下次看笔记的时候就知道，可以了吗？拍下来也好，拍下来，因为我要先讲课，好不好？帮你拍下来。但是你们没有手机？有吧？有没有？我拍了。不然这投影片也可以给你们啊，我是没差啊，对吧？拿随身碟来，我就扣给你，好不好？好咯，来咯，往下哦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分解。这是幻象线圈，我单纯只是把幻象线圈抽出来看哦，不代表绿色跟蓝色就不存在哦，它还是有哦。好，我只是单纯把它抽出来看而已。好，现在在幻象前是这样子，因为我看到它压在3号幻象片上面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哦，我往下积一格的时候，这时候这个电刷是把这2个短在一起了。你仔细看一下，原本我设计是不是这时候应该要在磁中心面上？结果怎么办？结果现在有吗？没有，我这一边还是在 N 极区，这边还是在 S 极区，所以这边所产生在 N 极区是不是会产生一个向上的电流？这边会产生一个向下的电流。那如果今天没有短路没事，因为没有短路的话，它只有感应电势而已。但是今天你电刷把它短路了，所以这时候它会产生一个怎么样？这样子的电流。我这个画，因为我那时候懒得那样画，因为那样画好累，所以实际上的电流应该是怎么样？是这样子流，这样子的这个 I 啊。他说老师，那这样子有什么事吗？有，因为你想想看，旁边是不是还有一组蓝色线圈？这边会提供 I， 这边是不是有一组线圈？这边会提供 I， 有印象吗？那个幻象中的
所以当这边提供 I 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边的电流是 I 加 I R。那这边的电流是什么 ？I 减 I R， 因为这个电流方向是不是这样下来？那这个 I R 是不是这样上去？所以这边是 I 减 I R。I 减 I R 那边会不会出事？不会，为什么？因为电流变小了啊，所以没差。但是这边是出事了，因为原本这边是 I 哦，我是不是说它一半面积只能容许 I？ 结果你现在加了 I R， 所以它怎么样？它这边会爆火哇！听懂了吗？所以你看啊、我们这样移动，所以这边是前刷，这边是后刷，所以未达磁中心面，线圈就被短路，后刷边火花，线速反向，可以吗？所以你以后只要认什么？认线速换向就是后刷火花，这样就好了。不管发电机、电动机都一样，线速换向就是后刷火花。那怎么判定是不是线速换向？一转向，如果那个线圈未达磁中心面，就被电刷短路，就是线速换向。我等一下可以示范给你看，我等一下可以举例给你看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往下看。过速换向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过速换向。过速换向，你再把它补充。过速换向的定义是什么？一转向，一样一转向，以超过磁中心面换向线圈才被电刷短路，这个就称为叫过速换向。一样一转向哦，这是定义哦。一转向，以过磁中心面换向线圈才被短路，才被电刷短路，这个我就称为叫过速换向。有没有跟线速换向很像？有没有很像？对，所以你要特别做去记号，什么？就是这个才跟刚刚那个就，你可以做一下对应，因为中文字很有趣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用语气来辨别。一个是未达，一个是已超过。一样都是一转向哦。还有多久？还有多久？8分钟，快点，快，不然我讲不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过速换向。现在是这样子嘛，这是换向前，所以它现在是压在3号换向面上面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接下来你看哦，我往下一张，这时候本来应该是要在磁中心面上，对不对？结果哇，一不小心，直接超过。这边在 S 区，这边在 N 区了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 N 区这边是往上 ，S 区是往下，刚好又被短路。这时候环流又是在这边跑哦，那一样哦，这边一样会有蓝色的 I， 这边一样会有绿色的 I， 所以这时候的 I 是向下的。就你看这个 I 过来，刚好跟这抵消，所以这边不会出事，电流密度减小。那这边过来的时候，是不是两个会加在一起？所以这边会爆火花。所以这样移动，前刷边、后刷边，所以是前刷起火花。但是出来的电流有没有一样都还是2I？ 有啊，因为你这边减2I， 这边加2I， 出来还是2I， 所以出来输出的电流不会被改变哦，不会哦，它会影响的完全都是只有这边的，出来的电流一样是2I， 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要继续哦，因为剩8分钟，好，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来，我们用这种图示来记就会比较快。好，我们先拿发电机来举例，快一点，快一点，快一点。好，我们假设发电机，然后我们这样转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一样？我快一点哦，这边产生叉叉，这边产生点点，是不是？那原本电刷是不是压在这边？对不对？那因为电阻反应产生了，所以我造成磁中心偏移，原本是磁中心面在这边，现在偏到这边来了。假设现在偏到这边来了，这样子，好，这是磁中心面。所以理论上，我是不是移到这边的时候，会是得到理想方向？对不对？我现在压红色那个地方，我就可以得到理想方向。但是如果说我今天移刷的时候只移到这边呢，
来，我来判定哦，移到这边是不是移到这边？所以很明显，现在黄色这个是什么？移双不足嘛，是不是移双不足？好，那你看一下哦，一转向，我们现在转向是不是这边？所以一转向，现在是哪一个线圈被短路？时钟性面在这边，啊，时钟性面在红色这边，对不对？这是时钟性面。所以哪一个线圈被电双短路？这个，它有没有过时钟性面？没有，所以未达时钟性面的线圈被电刷短路，所以它是欠数方向，对不对？然后欠数方向反而是后刷火花。那就这张图来讲，后刷在哪里？后刷在哪里？它是不是这样转？它是不是这边是前刷，这边是后刷嘛？对不对？所以它这边会喷火花。可以吗？好，接下来我们再移刷，我们刚刚本来移到这边就好了，就我移到这边来了，所以很明显是什么？移刷过渡。这时候呢，来你看哦，这边是时钟面，一转向超过了时钟性面，这个线圈被电刷短路，所以它是过速换向。那这时候哪里会起火花？是不是前刷会起火花？是不是前刷会起火花？那前刷在哪里？在左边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个特点，都是靠近时钟性面那边会起火花。所以你可以自己你可以自己写个笔记，都是靠近时钟性面会起火花。来哦，这个今天你听到都词汇标价，电动机。因为我们现在讲嘛，虽然我们不想讲电动机啊，但是我觉得这时候讲最刚好，所以可能会 delay 到我们连下课时间。来，没有关系吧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我们现在一样哦，电刷现在本来是在这边，所以我们这边现在变成是这样通给它，所以我们是判断了它的方向，就是 N 到 S 这样，这边是叉叉，所以它的是不是应该这样转？对不对？它应该是这样转吧，对不对？因为 N 到 S 叉叉是这样，所以这边是向下，这边是向上，然后这样转。好，那这样转的情况底下，虽然它是这样转，但是我今天在做偏移的时候，它是不是还是这样子移？所以它现在原本时钟性面是在这边哦，这是旧的，新的是不是应该会移到这边来？新的移到，我要画斜的这样，好，移到这边来，有点弯弯的啦，因为我等一下要让你看那个被短路的这个线圈，这样子，好，我假设移到这边来，所以这是新的时钟性面。好，所以这时候我理论上移刷移到哪里？是不是移到这边？对，我移刷移到这边是得到理想方向嘛，对不对？好咯，那我今天如果移到这边呢，叫什么？我本来应该要移到这边，结果只移到这边，移刷不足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移刷不足？但是你看哦，我今天在看这个到底是不是？这样移过来应该我们看这边会比较明显。我从这边移动到这边的时候，是不是移得刚刚好？这个是不是叫移刷不足？对不对？但是你现在看照转向来看，请问你现在被短路的是不是这个线圈？那请问你它过时钟性面没有？过了。你看啊，我今天一转向啊，这个叫时钟性面啊，这叫未达时钟性面。这叫已过时钟性面，你从这边看也是一样啊。你看，我这样过来，
这个叫时中心面，是不是超过了这一条，是超过它以后就叫移过时中心面了？所以先移到这个位置，虽然它是移刷不足，但是它是不是移过了时中心面？移过时中心面，那移过时中心面的线圈被电刷短路，它是过速方向，所以它是前刷火花。听懂没有？那前刷火花会在哪里？来，我们现在转向是这样子转，所以前刷是在哪里？在这边。再来哦，我们继续往下移，我们移到这边来。很明显，移到这边刚好嘛，但移到这边是过度的，所以这是移刷过度。所以我们看一下，它是欠速换向、过速换向。你看一转向，其实重点是一转向三个字。一转向是不是未达时中心面的线圈被短路？这个现在是咖被短路，所以它是什么？欠速换向。然后后刷火花，所以火花会产生在后刷边这边。哎，一样是靠近时中心面的会有火花，听懂吗？所以你这边自己去整理一下哦。总之，欠速换向绑的一定是后刷火花，过速换向绑的一定是前刷火花。但是移刷不足不一定是欠速换向哦，因为在电动机这边就改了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所以你要背可以，但是请你找到你自己背的规则。但是一般来讲，这我自己都不背，我一定是画图，因为我觉得考试时间我画图最保险。我不相信自己的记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有时候会记错，记的东西太多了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东西给你，先下课喽。要出来了。